事没事没事。Hello， 大家好，我是家和远方的小李。今天我驻车的位置是在西藏拉萨，然后在这边营地认识了一个新朋友，他今天过生日哈，我们准备给他庆祝一下，然后一会儿到市里去买一点东西。好了没有啊？坐到后边行是吧？我们出发吧。好。好的，一会儿就开我这辆车去哈。走，大李上车，上车，上，上来。哎，对了，好了，走了。好了，朋友们，我们现在要出发啦，走喽！准备出发。现在我们到这边的超市了，他们进去逛去了啊。然后我到这边来看一下，看看给胖子订个生日蛋糕。好了，订了一个6寸的生日蛋糕，178，好贵呀，还不是动物奶油的，是混合奶油的。没办法啊，西藏这边的物价就是高，比我家的生日蛋糕还要贵。我家也是做生日蛋糕的啊，出来还要去买别人的，没办法。哎，看一下他们在这购物呢啊，走去看一下。都买啥了？都买啥了？也牛肉、猪肉。这是准备吃火锅呀，这是。还有买了鸡。这个是要拿点吧？行，可以。嗯。这是找个袋子装一下。找个袋子装一下啊。我们在这里就应该喝这个。这一箱多少啊？一箱应该是20，最少24。行，搞一箱。搞一箱。好。看来你很能喝呀。喝不了少。喝不了多少。喝不了少。关键还里边是什么样的？是小罐还是什么样的？就是那种小的易拉罐嘛。我们采购了一车，一会儿去付钱，看一下都买了什么。要一个大袋子。一个容不下5个。这是买了半只鸡，2根大葱，还有一袋火锅丸子、小白菜、皮蛋、蘑菇。这个是菠菜，还有一次性的纸碗、花生米。这个是金针菇、牛腩肉、芝麻酱，然后茼蒿，还有猪肉、火腿，大瓶饮料，2根黄瓜，这个叫什么来？香菇、鸡菇，还有一个大西瓜。可以。一共是花了300多。哇，今天西藏的天好蓝呀！现在我们回车里了。来，大李，开始往上搬吧。大李在车上还挺乖啊。坐这儿啊。是不是？得了，我们出发回营地。好了，现在我们已经回来了，我们把车停在这里啊，看没有？这是一个非常好的露营地，在我车的后面就有一个这种木头台子，然后今天晚上我们准备就在这里，看见了吧？怎么样？在这里吃火锅，这边还有台子，看见没有？可以在这里洗菜。这个停车场非常不错啊，哎，车就停在这里，然后这边有一个位置，然后这里还有一个位置，一会儿他俩的车都停过来，我们就在这里露营。走，我们准备一下。现在开始切这个牛肉了啊，大家看一下啊，还有猪肉。现在我们在陆续的忙起来了。这有个大厨在这切，这是牛肉还是猪肉啊？牛肉，涮火锅的。这是今天的主角啊，
寿星。这边还有配菜的，专业配菜啊，20年啊。我是初二班的。老总，我们现在在这个小台子这边啊，然后我的车是在这里，后面有个小台子，在这里配菜切菜非常的方便啊。一会儿我们就是在这里吃饭，吃火锅，然后车友还做了红烧肉，我们一会儿还要炖鸡，哇，今天晚上非常的丰富啊。好了，一会儿准备吃饭。Hickory dickory dock, the mouse ran up the clock. The clock struck one, the mouse ran down. Hickory dickory dock, tick tock, tick tock. Hickory dickory dock, the bird looked at the clock. The clock struck two, away she flew. 也做着饭呢啊，然后突然间看没有这个天，刮起了大风，然后那边都是黄乌乌的一片啊，马上暴风雨就要来了，所以我们现在要赶紧把这个车呀移到那边车友那个地方去。东西都上我车上，快点。开了，没事。看一下啊，现在我把这个车开过来了，开始给这个帐篷挡风啊。这个帐篷刚才已经刮飞了，看见没有？这个风太大了啊！现在我们一帮人在这忙这个事情呢。我的车只能坐到这里了，只能在这挡风了。啊，直接拽下来行了，这个帐篷不能搭了。这个帐篷是坏了还是怎么的？没坏。没坏，就是骨架散了，打架了啊，没坏就行。这帐篷也打严吧？没那就行。搭不起来，一刮风就堵了。看，8个的螺纹钢筋全都干完了，知道吧？都干完了，我看一下。我天哪！哎呀8个的钢筋，这头儿，对，这风也多大啊？这头儿直接没了。这8个的焊的钢筋直接就断了啊！太猛了！扯淡了。现在我们要把这个车给拼起来啊，然后拼起来之后再挡风。好，到，往后倒。啊，对，就这样。好，行，就这样就行，这样不就挡住了吗？往前稍微一上。好了，东西都抢救在我车了，他那个帐篷毁了，我早来2分钟，他的帐篷就毁不了了，给他挡住风就可以了。就差2分钟。啊，还完了，杆老谁都扶不住了。哎，对，塌了，坏了吗？断了一个。哎呀，刚才太惊险了，那一幕挺过瘾啊，我感觉。你没过来，你没看，我们3个人在这里抓着帐篷都这样。哎呀，刚才那一幕忙坏了啊，忙坏了。啊，管用，是管用的。他一会儿是不是只能在我车上吃了？我都没做熟呢，考虑吃有点远的朋友。现在尽量往车一挡。往右，再往右，往前提一下，然后把车再围一下。快，往前叫我一提。下开了，在里面。下开了，开始下雨了，哎呀，这个地方。这边靠。等会儿我来那个。不着急。弟弟，哎，不对，这个你没拉住布就行，我给吃了。进行，让老乡来手，你们拉住布就行了。我拉布吧，来，我拉布让他来手。进行装进去，进行啊！没有他玩的顺了。这不是哪的啊？这，深不深刻？好深刻，好深，那是深刻了。这个手指过得太深刻了。一会儿能拉住我，那边压住哈，老总。压住，快点。我外了。
外拉，对，往外拉，再拉。正好我看看这个电量。不是你正好多，没有。好了，终于开灯了啊！再多就不行了，正好。看没有？不行，那边忙活了一大顿。现在天上不行，那边有蚊子。雨也不是特别多了，风也不是特别大了。加这个。看我们帐篷的灯终于亮起来了。能加肉吧？我炒，然后你们把这些都洗了就行。好，行，先洗吧。先炒哪个？我先给你洗了。没有，我那个锅里那肉。好了，朋友们，我们现在开始吃饭了啊！今天晚上吃这顿饭太不容易了啊！看没有？太多了。你灯不行，现在给大家介绍一下啊，今天我们都是来自五湖四海的朋友。这位是你随便叫老董也行。老董啊，还有的沂蒙山人长车旅行。这位呢，我是沂蒙山人他媳妇儿。还有这一位小堂弟写记，小桃李写记，还有这一位我正准备跟照样去旅行。投资10万还没开始拍啊，投资10块还没有开始去拍啊，这也是今天的寿星啊。还有这一位大咖，大家那里说。哎，对，好了，今天我们要看到没有，我们这个饭多么丰盛啊！一会儿马上要开吃了啊！这还有一个小朋友，自我介绍一下，来介绍一下。大家好，我是有许妍的。有许也真，还4个字呢啊！这个名字很特殊。好了，我们吃火锅，尝一下行吗？还有菜，我没这一共有7、8个菜吧，应该是。尝一下。 8、9个菜。来，寿星蛋糕来喽！等一下，等一下你，这挺好喽，吃蛋糕喽！发表一下，发表一下感言，对，发表一下生日感言。对。